Бә, Қабдысан, 1 миллион, 1 миллион, 200 мүн көй дейтмә. Ой, шо, сығытқан, бик көй бәсіңіз, қосақ. 1 миллион бәсіңіз. 1 миллион. Оты мән көрәлік, мәмә мәмә. Мәк қолды. Әркәген қасқүлікі бұрын қасташтан ауа. Чинжа, чинжа, соғым қан әшу, егі мой үйі сода. Мойы. Мойы. Ay can, mekba ya. He? Mekba ya. Bir kut mekba olan bile çırağda bir de kuran muy ya. Ezeme bu ne? Ezen aldım lakin. He? Ne çubuysa bu ne? Mane. He? Be kap desem 1 milyon, 1 milyon, 200 bin köy deyitme. Oço. Ay şu sıkıtkan, bir köy versiniz. Ne kadar? 1 milyon versin. 1 milyon. He. Otu ben kuverli yapmam hemen. Bak oldu. Ne güzel. Bu şey kayı. 那哪是墨鱼是黑青呀？黑青啊！它真正是，错了，是啊。他们就是个黑青，和墨鱼它没法，没有。哦，这个料子错了，是吧？啊，这可以了。一百万是吧？一百万。那斌哥，我感觉这个黑青比你上次买的那个还好。比上次买那个好，那上次我们从那个谁那拿的20万那个是吧？那看多少钱？说实话，我能看到它的开价。开价？我能看到它的开价。 那肯定不行啊，这个这样子。昨天那个家伙拿了100多万的那个，昨天拿那个完整，但那个料子没这个颜色，那个太……就昨天那个是吧？嗯。也没这么薄，没有这个色号，这个颜色好，你看它这颜色。这个料子，这家伙咱们看的墨鱼，我真搞不懂，这是黑青的。哎，这种料子好上头哎，比我们上次买料子还好。嗯。这个比那个还细啊。牌子桌子。嗯。 拔剑，拔剑啊！拔剑，你这种绿皮的，你要这黑心厂特别多。现在你现在你拿到他们他们这样，筷子好像就不太快了，不会去做决定。你就你要觉得可以，我就直接拿到，就站上去。不行，你要不要出来？现在拿走的话，你别人看的话就完蛋了。你们，好吧，这样子。这边呢也很难，二十五岁呢。 Ben bir yer, 20 milyon senede gidiyordum. Ma aşırı kaldı, şimdi ne? Kaldı, şu arkadaşım taşınayın ha. Ne şu bir sabun ha? Ama sen bana cevap mi yani? Ajo, ben cevap mı sizce kalmayız? Bu tıkan ya başı 800 milyon kadar mı akma? 800 milyon kadar mı akma? Bu soğumayın. 800 milyon kadar kıydın. Mekbe iki. Tamam. Ma hem de ben de geldi ben. Ma hem de ben yoktuk kan taşma o. Ben şu an siz gene ama hiç kim köyseltmeye yakıp setipeldim bana. Acayip bir damlar mı sen? Cani desem hazır kam sordunuz ya. Ne su kapı bir damlar mı? 240 milyon kaldım bana. Mava. He. Kıymetken. Kıymet demez mi ataş? Al kişi sordun lan ha. Ma meğişti çıksın lan ha. Güzel mi bak? He kay önce çıkmak kim ava? Önce çıkmak kim ava? Tamam ben yeni bir kurallıyım. Ne yapa? Ben sırsı. 他才拿那个，他说别人没看，你先看看，行的话就行，不行算了，没关系。我当现在，我现在就拿钉子跟他说话呢，我说进去了，肯定是进去了赔钱了。不是以我的经验来判断，他多少还是有点风险，但是这个风险是可控的。他40岁的话，我感觉，嗯，斌哥这个料子必拿吧，这个料子必拿。 还是要看你。我关键你信心太大了。我现在看太高了。你看你的信心是啥？你的信心在这一面，对吧？这一面还有这一面。我的每个面我都有信心。都有信心。我的信心就这一面，我看的太好。但是我看这就害怕。放心，有点担心。侧面的，嗯嗯，一点。嗯。我这地方一点。没有表现。啊。妈呀，你们的马特线呢？嗯。啊，这样子的。啊，这样子的。 Ben de maksimum 10 kilo zeyna abi, ben bu zaman var. Onda da adam be, alay da idarci. Ne tür bir şey mesela? Mane ne ya? Emlette bana bırak da bu cihet etme. Mane şu an ben 200 kilo aldım. Şirki cihet mane ne? Şu an sizce 100 kilo mu 200 kilo mu? Mane ne? Aşo güzel bir kilo bayda kalsın bu da mı ki? Ma var? Ne şu kızın da bu taşına? Ne ma taşına? 300 kilo ince koydum. 300 kilo kanda koydum da. Mende kalırsan ne şu zaman? Mende kalırsan ne şu var ya?
Niyədən qarısan, mayadan qarısan, da qarısaq indi buna daş. Niyə 300 min qoy qürnütü taşın, niyə 300 min qoy qürnütü o? Niyədən qarısan, 1 milyon qürnütü mən taş. Kəndincə? Niyə əndi bir qız əndəyəkən şu? Şumadan tamponlaşdırıqan demək, nəşə 600 min qoy qoydum mən. Bizim təzmədən məx çünkü qalan mən? Niyə bir qız məx ba əndi. Dəkin niyə qalan, niyəni görsək 2 milyonluq düzüm ədəm ağız qütüm ataş nə? Bilgimən bəvdə əzim Əndi sıxıb qapqap qazıma məndə 150 min qoy paydı demək, yəni aşıq aşıq bir yerə 100 min qoy paydı olsun. 100 min qoy, yəni cək dedin qay, məndə adaş. 50 min azını deyirsən, ha, masa qılay. 50 min altını deyirsək, yəni. 50 min azını deyirsən, əlim Allah. Doğmuşa nəvisini başa qılamız. Mijidə əmdir, qılam. Mijidə... Düğünüz anı bir daha nə anlayam, məsələ? Zəmbə bolsan, ha, mis... Paydı çıxıdım ataşda, ha? Paydı çıxıdım ataşda, doğuşan qılamız, ha? Boşan qılsaq mı bu toz? Ləkin mataşı paydı çıxıdı mataş. 500 min azını deyirsən, ha, mən bir kuru sallayam. Bomuza aşıqın bir tutuqlara, 50 bin artıq. Nə sıdanlaq nə? Aşıq mən sormayın. Sıdanlaq nə? Ya, ma, siz məndə qılsaq, aynı li bən, mənə şirkballığı desəm, hazır, unum ayto. Hələ köyü kimi köpürsünə, bənim 20 min köpəcə qasaq edirsən, unum ayto, yana taş nə? Sükanınızı qıbanə bildirsiniz, aynədə, ağ oz bənə, ağ qıpat mən şirkballığı topuq edir. Ya mənim mandaqı den divan ağınam pulusun nə? Bir adamı satış çəkdim mənə. Divan ağınam da nə bilə mataş nə edəm mən desəm amma da hazır ayda 20 min paydığa mən 240 min qoyaq 20 min paydığa bilən desək. Tuğun azam aballar. Sən isə bitirsə sələ də bunu mayda şirk baldı. Şirk baldı ba. Tutu mən sələ ya. Mo sən gedə gəldin ha. Sən tərəfdə xoqunun kimi bir yer. Ha. O gəncə 尽量的 我动就行，对吧？就是你要那个啥，咱们就是买，舍得价，哦，尽量比呢。咱们买上去薄利多销，你不能说是看人家卖10万，我们买了捡了都卖10万也不合适，那不可能的，对。我也不因为说就说这个石头，啊，我买了便宜，我卖的高，把这行情搞坏了，人家以为我凶手在追价，哎，只要你说你把东西可以拿，那咱就拿，然后完了以后把你把剩下的事情做好就行了，价钱我来谈，这料子比呢。 Çağırdı lan. Aşıq üstündə mən bir qədər qalma, yəni ki, mən bir çalındı, həm də maaşı tüketəsində, mal saxlayam, mən bir mol çəsəm həm də. Bəzənlik qıpaqlar. Mən cəqdəm də, 400 saxsam, bəzənlik qıpaqlar zəm. Mən anağı saxmə, qəqdəm həm səhəm. Hıb, həm, qılın ağa, cahil isə nə? Yataq çıqqanı, Dili versin lan bu ne? Botu. Kanda kızan botu. Adam cek o kendi gibi. Adam cek mi? Şu akıyı falan düşer. Ey, Nibiyan ha, Nibiyan'a zor ya. Ha? Nibiyan'a zor. Bu, işin sınavı var. İşin sınavı var. Okey, okey. 后面是交给我。行吧。一个漂亮出来。好好。大漂亮出来。那回去把钱给他，给他我马上下来。OK。干不是大学的一边。啊？干不是大学。干不是拼不是啊？啊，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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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rtaşke. Yani su taş bolsan yerin kılayım okuma. Makul, hazır mı taşın tabiri var? Ben hazır aşağıya bakım. İşte bolsan yerin okuma. Makul. 料子未经拿回来了，黑青紫料呢是非常高贵、神奇的一种，以其细度、密度和油润度皆高而闻名。我们看到呢，正如我们现在所见啊，无论是黑度、细度、油润度，还是它的整体完整度啊，都非常的不错，给人一种深邃神秘的感觉。它颜色饱满均匀，光泽度高，质地细腻，具有很高的审美价值。 和收藏价值，所以啊，它非常的难得。但值得注意的是啊，这块料子的背后呢，有一些姜和水晶，还有水草花，切的时候呢是很有风险的。来，我们来看这三个点位里面呢，应该是有一些深度的。最坏的结果呢，就是如果连在一起的话，这块上等的黑青它的出尘率呢就会低很多。 但我相信自己的判断啊，里面呢应该问题不大，都是可控的。
那么这块料子到底能不能如我们所愿呢？来吧，我们现在去把它切开吧。在详细的规划好之后啊，我们决定在这个位置开始切第一刀，这一下是决定所有了，让我们期待一下。好了，已经切开了。我们先来看啊，因为料子背后有姜，还有很多的不确定性，所以呢，我选择在这个位置下刀，它的结果啊，无论好坏，这个位置都是最佳的。来吧，让我们一起见证。哇，漂亮出来啊！我们切出了绵密纯净的肉质，真的是出乎意料的细腻啊。玉质骨朴深邃，细腻的毛孔黑如纯漆，肉质细腻，油润度也是极高的。我们来看这个姜和水晶只有外围薄薄的一层，这一点都没有串进去啊。这一刀呢，真的是出乎了我的意料，所以非常成功。原本啊，我还担心这个下面的情况呢，整块料子会有一个四分之一的损耗，但这切完之后的表现呢，真的太完美了。现在可以说是100%的利用率了，这个结果呢也出乎了我的预期，这黑羊脂啊真的是名副其实。 OK， 那我们现在继续切。现在把我们要的手镯、牌子、把件一件件一片片的都分出来，我们会越分越好。料子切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极品黑青呢，这次的表现呢真的是太棒了，这镯子、把件、牌子各种啊，真的是大丰收了。来吧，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首先呢是我们的手镯板啊，它们的玉质干净油润，如黑如漆。当紫料黑青啊遇上手镯，它散发出的情境呢与含蓄的风雅之美，是对手镯最好的诠释。我相信完工以后的这种美啊，一定会将中国传统文化里的神秘深邃的意境表达的天衣无缝。来吧，我们期待吧。我们再来看手把件啊，个个呢都是一把抓的手把件。现在呢，我们光看原料就能感觉得到它的油性特别强，仿佛呢是将油膏抓在手上一样。整个表皮的毛孔细腻如发丝一般，上好的黑青紫料啊，上手把玩会有直观的感受，不会有任何的生涩感，就像玉石表面呢它抹了一层油。像这种细腻顺滑的质感，怕是只有触摸把玩你才能感受到，真的很舒服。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大板子了，同样啊个个都非常细腻，泛着一种油光，料子啊也很干净，黑度也好，紫料黑青的表现力啊要比白玉更有力度。像这样的大板子呢，我们用料厚实，它们切完牌子挂件啊还可以做手串，它可以是素雅或雕琢纹饰，既有温润质朴的气息，又有着美好的寓意。然后是我们的挂件了，它们圆润饱满，适合做瑞兽题材，我们以圆雕的形式呈现，在佩戴把玩的同时呢，又能从四面八方来观赏它，这实属乐哉啊。下面啊就是我们的手串系列了，不得不说我经常挂在嘴边的那句话了，优质的材料诞生优质的珠串。像这样的材料呢还是可以继续做挂件的，这取完手镯的手镯芯呢我们也做手串，我们要的就是品质。试想啊，如此漆黑如墨油糯的质地，温润的光泽，真的是油然而生啊。好了，优质的材料啊我们介绍完毕，那么让我们开始制作吧。这乱世藏金，盛世藏玉，毫不夸张地说呢，我们对玉石有一种生来就有的特殊情结。正所谓匠心制玉，美其质也，一块良玉一世一家，一把好玉镯不仅是收藏的稳妥策略，也有着传承的美好寓意。玉镯的珍贵啊，不仅在于其无可比拟的品质，也在于其中蕴含可贵的真情和精神内涵。道德是无形的力量，需以气载，玉不失为一个完美的载体，一代有一代的故事，传家之玉，或传承文化，或传递精神，或传递亲人殷切的爱意和期盼，随着时间的沉淀更显得
弥足珍贵。顶级的好料往往只在实力藏家的手中流通，只有亲眼见到真正的高端料，才能理解世人对它的疯狂。我们的平安无事牌沿袭了籽料黑青预制的优秀，如黑色的丝缎在光影中美不胜收，沉稳的黑色啊，透露着历史的深邃。我们用卓越的工艺，一层一层地揉出柔美的线条，让那些来自千年的纹饰散发出新的生命力。整个牌面光洁素雅，却可以给人一种时尚大气、气质卓越的感觉，给人留下了无限的联想空间。真正的美玉啊，是立志天成的，就有一种大道无形的美和魅力。就像平淡不是平庸，简洁也不是简单，看似平平无奇，其实内藏价值。这种价值啊，不仅是财富实力，更是艺术之美。它诠释着以无胜有，以少胜多，大道至简的人生真谛。籽料黑青的美是无声的，是自然的，是无与伦比的。它虽然呢是大自然的手笔啊，但又不失后人的传承。尤其是用它设计的圆雕貔貅，无不与我们现在所追求的吉祥美满、财运亨通的生活愿望相契合。籽料黑青本身啊，色泽纯正、清澈干净、温润到了极致，是无可挑剔的佳品。再通过我们的精心设计雕刻，将它完美的呈现出独特的魅力。而圆雕的工艺呢，能更好的诠释玉石的温润性，立体感、生动、逼真、传神，是圆雕作品必须具备的要素。我们因材施艺啊，充分地发挥料形、料质以它的特色，再通过构图布局，使作品更加生动自然。貔貅沉锐，圆雕貔貅匍匐之状，四肢紧抓地面，胸有成竹，姿态尽显。流线型的设计结合了东方文化的精髓，融汇了古代思想和现代的时尚韵味，不仅大方端庄，还尽显我们国人的刚毅柔美的气质。造型不追求奇险繁复，却独具瑞兽的灵巧气质。而黑色呢，在五行中啊，代表水，亦代表财富。以籽料黑青雕刻而成的貔貅，强调了其招财进宝、祥瑞安康之意，更有着守福守护的美好愿望。以突破传统的约束啊，让黑青籽料本身更具古色古韵。玉雕讲究意境之美，籽料黑青啊，在和田玉中可算是首屈一指了。从颜色上看啊，黑青的墨色与中国传统的水墨画中这山水画有着异曲同工之妙，犹如浓烈的墨汁滚动翻腾，似动若静，于动于静。我们运用高浮雕的技法，恰到好处地利用籽料黑青的特性，雕刻了一位无畏凛然、气魄十足的韦陀菩萨。这降龙伏虎，攻守兼备。韦陀菩萨面颊圆鱼，相容坚硬而谦恭，刻画生动传神，线条刚柔并济，将韦陀菩萨的人物特性展现得淋漓尽致。神像艺术啊，不仅丰富了中国的玉雕艺术史，也传递着人们对善良的追求，激起人们对慈悲的向往，牵引着内心深处最真实的佛性。韦陀菩萨是佛教中的至高护法神，护佑着人们平安顺遂、福泰安康。玉石是一种载体，承载着记忆深处的执念。玉石是记录者，定格着每一次的怦然心动。由籽料黑青磨制成的珠串，大小适宜，品相漂亮大气，玉质暖糯，温润的色泽啊，仿佛能唤醒人们潜藏在内心的生命力。人们常说，一串好的手串，和谐统一。这是一种干净雅致的美，传递的就是极致的简单之美，让人过目不忘。待于腕间，禅意入心，指尖轻抚，仿佛能触碰那流转的年华与时光。它不仅承载着岁月流淌的痕迹，也彰显着佩戴之人的文化与品味。唯愿岁月静好，平安喜乐。
视频啊，看到这里也代表着我们的黑羊指系列呢终于完工了。这上等的玉石啊，磨砺万年依旧温润如故，是岁月赋予了它这一切。而我们呢，通过玉雕留下了时间温柔的指印，让人流连忘返。现在又到了大家最关心的本钱环节了，来吧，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我们这次的黑羊指系列啊，成品不仅颜色沉稳大气，还肉质细腻，油性极佳。来，我们先看手镯啊，我们的手镯呢，完工后的质感呢，真的是惊艳到我了。它们如黑纯漆，细如羊脂啊。两个手镯呢是58的圈口，玉镯虽厚但不笨重，整体看起来呢就端庄大气。这黑青啊，以纯净为贵，以老熟为尊。我还留了一块手镯板，它可以制作54到60的任意圈口，就非常方便了。手镯芯呢还可以做成把件或者是珠子啊。当黑青籽料啊与手镯相遇呢，更是古韵与经典的一次轮回。愿玉一条手镯守护一生。因此我们的本钱是3万、3万和4万。我们都说美玉是骨，神韵是魂，有骨有魂的玉雕作品呢才有生命力。韦陀菩萨降龙伏虎，攻守兼备，这顶天立地勤荆楚，愿为轮华助转轮。再经过重重的工序，使韦陀天尊神采奕奕，韵味十足，尽显菩萨的端庄和威严的气质。另一端啊，以素面而出，使整个作品呢更具古色古香，达到了料与意的完美结合。这也是为何有很多玩家会喜欢紫料黑青的原因。韦陀菩萨象征着无畏正义，保佑着我们六时吉祥，八方安宁。我们的本钱呢是3万。我们再来看一把抓的貔貅啊，它们的玉质呢细腻油润，脂粉浓郁，籽料的油性呢不仅体现在视觉上，还有触感上，真是目之所及啊。这天生油润的籽料呢，让人一看就想拿起来盘两下。我们的貔貅在视觉上便是给了我们极致的体验，其显工的特点呢，让我们能更好的360度无死角的去观赏作品。流线型的设计与我们的东方文化完美结合，融汇了古代玉雕的思想和现代精致的品味，不仅大方端庄，还尽显了我们华人刚毅柔美的气质。因为料子质地莹润细腻，油质感好，它的韧性啊就很强，这让我们可以尝试更多有难度的雕刻。它不仅不会发生崩裂的情况，它的油性是由内而外散发出的，像是玉石表面抹了一层油一样，手感是尤其的好。貔貅所制，招财纳福，因此我们的本钱是3万一个。下面啊就是我们的平安无事牌了，它们可是46的大牌子啊，非常漂亮，个个呢都呈现出天然的熟润光气。料子的细度越高，表面看起来就越细致光滑，这玉质凝糯温润细腻，让人爱不释手。在玉牌之上，我们巧妙地将云纹、玉璧、莲花、祥云等具有历史沉淀的传统纹饰一一请到了紫料黑青上，为黑青啊增添了神秘的艺术色彩，给观者呢带来了久违的欣喜。以后的岁月心有所依，一生平安。因此我们的本钱是18000一个。我们来看圆润饱满的圆雕貔貅挂件，它们的玉质细腻至极，入手的分量呢也是沉甸甸的，但最妙的还是佩戴和盘玩的这种感觉，这犹如凝脂，是极致的享受，真的是舒服到了心里。圆雕貔貅健硕磅礴，形象生动，威严大气，它们造型饱满，我们可以从4面8方来去观赏它，真的非常舒服。好的设计雕工啊，会让美玉更具艺术性和观赏性，也更值得收藏。因此我们的本钱是10000一个。这又到了我们的小精品时刻了，我们的平安锁和平安扣它来了。这玉有灵性，温润柔和，
我们的黑羊脂呢，它们整体造型简洁，圆润饱满，古色古韵，也寓意着祥瑞吉祥，福寿安康。我们的本钱啊是3000一个和2000一个。好了，下面呢就是我们的要的就是品质系列了。我们做了不同规格的手链啊，首先呢是 1.4 的，我们细磨而成老型珠啊，质感浓厚，温润细腻，让玉珠呢仿佛充满了生命力，凸显了佩戴者的精致与优雅。因此我们的本钱是20000一串。我们针对不同喜好的人群呢，制作了这三款不同尺寸的手链，它们分别是 1.3、1.2 和 1.0 的不同规格。黑色啊是最丰富也是最宽容的颜色，黑色低调内敛却又不失大气，像这样的手串啊戴于腕间，是不是尽显尊贵呢？我们的本钱是16000、12000和8000。然后啊是我们的 0.8 的108啊，这古诗有云，玉在山而草木润，渊生珠而崖不枯。紫料黑青呢经过了漫长的岁月，沉积出了丰富的油脂，滋润绵密，这颗颗玉珠啊都让人流连忘返。我们的本钱是18000一串。下面呢就是我们 0.6 的108了，它们可以做项链，也可以做女士手串。细看每颗珠子呢，饱满而温润，经得起推敲。从质感、油润、色泽，皆可达到收藏级别，给人以稳重的内敛之感。我们的本钱啊是7000一串。好了，以上的价格呢，加起来啊就是我们的本钱了。现在看啊，每件产品呢，是不是都很划算呢？我们为了把更多的实惠带给大家，我们也持续秉持着薄利多销的理念，为大家带来更多的实实在在的产品。现在呢，看着这些宝贝啊，我心里有一种说不出的喜悦。好了，那让我们再来一起欣赏一下我们的宝贝吧。